好，那第五题哦，来，这位同学使用了拔钉器将铁筋拔起，那如附图。那如果钉子的抗力为60公斤重，则需要施多少力量才可以将钉子拔起？好，这个一样，我们用以合力矩的方式去算。来，顺时针会等于逆时针。来，记得，因为施力在这里，来怎么找力臂？来，将作用力延伸到支点的垂直距离，所以它的力臂不是75，是50公分。好，那钉子的抗力的力臂呢？来，钉子这边抗力到支点的距离是5公分，题目给的。好，顺时针跟逆时针我们写给你了。来，所以抗力的部分，来这里是造成顺时针力矩，所以钉子乘上它的力臂会等于施力乘上施力臂。好，钉子60公斤重，题目给我们的力臂5公分，施力不知道，力臂50公分，所以算出来答案就是6公斤重。